一位佛山的刘先生找到我，他说他要订一个镯子给他前妻。我一愣，我问他，我说你知道你前妻戴多大圈口吗？他居然知道。我给他推荐了这一个，这款飘花的，还有这一个色比较好的。我说吧，这两款都比较适合40岁的女人戴。结果他都不要了，他自己在我这里拿了这一款。他跟我说他前妻喜欢素雅的，其实这一款呢我看着也不错，只是这里呢有一个芙蓉色，芙蓉底色我不知道它能不能出来，现在就是去挡了抛光，看它芙蓉色能不能出来了。刘先生的镯子起货了，我们先打个光看一下，它整体是一个细糯偏冰的种水，算小糯冰种。其实它最难得的是这个地方，它这芙蓉底色显出来了，这个还是挺难得的。它虽然很浅，但是它也比较雅致，比较适合刘先生他前妻的形象。其实我还是第一次看到给前妻订镯子的，对，我也觉得挺吃惊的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百日夫妻似海深。其实外界的诱惑那么多，又有几段感情经得住外界的诱惑？还有一句浪子回头金不换，我也希望刘先生和他前妻早日破镜重圆。